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。我们马上去修一台空调，这台空调呢有点特殊啊，这台空调装在厨房，然后现在是就打不开了，哎，什么办法也打不开，是一台这个1拖几的中央空调啊，家用中央空调。我们上门去检查一下，看看是什么情况。什么情况，老胡？哎呦，这个空调装在厨房里边的，啊？对，中央空调。啊，中央空调，什么情况？就是那个灯管。打不开啊？对。啊？对。有什么情况没有啊？啊？这个情况。啥情况？老鼠有线。我看。哇，这线路被咬了。检查看看。这台空调有点特殊啊，由于装在这个厨房呢比较香啊，容易招老鼠。胡师傅这个不行啊，小哥亲自上手上去看检查一下。哪一根被咬断了？你看呢？你来的时候跑掉了，还是之前就不在？之前就在，因为是那个线全部有的一个一个。哦，你家做饭太香了，你看这个过滤网都全是洞。哇。这个接收器，这个空调我跟你讲，接收器也没用，修了修2、3回了，然后呢，咬掉了，没电了。这个线路啊，它这个线路太长了啊，这个多数呢有的被个别的咬断了，我准备把它短接一下，就是从根部然后接到这边啊，看一下能不能行。目前是发现有这个米老鼠啊，有米老鼠，这个线还挺多的。阿姨烧饭太香了，把老鼠都招回家了。是吧，阿姨？你烧饭太香了，把老鼠都招回家了。这个活儿比较复杂啊，哎，我们先解解渴，要不然等会儿中暑了。这个还是个厨房，上面这个油烟太大。这个装一下那个。装一下纸。这个上哪弄了？那你拿就跑出去了。对，像这个光着雪白的顶一天，它没有影子都没有走。你就这么弄。像这个离得太远了，你看这上。怪这个大金的接收器10根线，这接的估计等会儿头都要吸昏，是吧？有点歪，有点歪。上面这个油烟机。小哥正在接这个线，他把那个老鼠咬的全部剪断了，然后重新给它装上新的一段段。这个线太细了，实在是难接。已经20分钟了，10根线没接好啊，要休息，知道吧？中途要休息，而且要吃瓜。胡师傅的比较喜欢分体式的，就像这个小挂机一样。这种中央空调呢，美观漂亮，但是呢，维修太麻烦，除非你里头放了那个很密的钢丝网之类的，就不会产生这些情况。小哥说一声，我这线，我这接的我想打人啊。哦，想打谁呢？看哪个不顺眼啊？现在这个线全部接好了，这个还是没有反应啊，就不知道这个老鼠有没有把别的地方咬掉。这上面有个老鼠笼子没打到啊。拽一下线路有没有，看看有没有断的。它这个空调在这边，这个检修口留在这边，设计不是很合理啊。不过这空调有很多年了，大金的。拽一下线路，看看有没有松呢。像这种家用中央空调，它就是家里千万不能有老鼠。有老鼠，你不知道这个老鼠它从哪里给你把线咬断了，这个空调就不好整。要不然还得把这个顶扒掉了。不知道啊，它。当时你就有这个柜子啊？啊，你是？肯定是的。这个没办法，不好整啊。头伸不进去看不到。你伸不进去，我也伸不进去。关键它有个柜子也卡住了。对，这个主电源在这里，就是量不到，有没有够了就不知道。手能伸进去，但是头伸不进去，被摸错了，等会儿摸到电了。
大家在家里选择装这种中央空调的时候，这个家里的这个检修口一定要离空调要近一点，而且检修口我的建议是，要么长一点，要么要大一点啊。这样的话，以后过个10年8年，你这个空调坏了，给维修人员这个好操作空间，空调呢也更好修。像这个呢，本身就比较窄，而且检修口比较远，再加上这个上面打了柜子，这个连头啊都钻不进去。只能完全用手摸，但是这种还是比较危险啊，又不好摸。你现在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里边的这个通讯线路是这个问题吗？太小了，它这个留的。你先给它包起来。我感觉这个设计的。要包起来，拿一个拽接进去，包起来。行。没办法啊，搞不起来啊，这个要搞的话，必须要把顶扒掉。好看是挺好看的，哎呀，没什么用。空调我们下来了啊，这台空调没修好。这个因为要涉及到要把这个顶啊要扒掉，因为它这个是依托几的？依托5的吧？依托5的，然后就这一个，肯定是这个，而且有老鼠，又是厨房，油烟比较大，所以呢，现在就是要决定把这个顶看看要怎么搞一下子。反正跟顾客商量了很久，这个因为破坏这个顶呢，确实也比较难看啊，到时候恢复呢也不太好恢复，就暂时先这么着了。所以小哥，其实我讲实话，我个人还是比较喜欢分体式空调啊，就是既简单又好维修。你像这种的话，你前5、6年好看是好看，但是一旦有了故障以后啊，还是比较难弄的。所以，但是各有各的好处吧。像分体式呢，看起来稍微是丑那么一点，但是实用性还是比较强啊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